叫黄富源，跟我念一遍。你怎么那么……我音乐才子吗？而且现在天庭很流行，我不能 out。你不能 out 哦。我们要做什么现在？新加坡那么热，要不要去找个阴凉的地方吃饭呢？好啊，那我们先去吧。好啊，一二三。哇，新加坡真的很热哎，穿这个。对啊，你穿了几层？三层啊。三层还好，只有两层。这天庭的设计真的没有合理，你知道吗？怎么说？首先它不贴身，你看跟现在的设计完全不一样。你看里三层外三层，包的我像跟肉粽一样。可是 baggy style 才硬嘛 ，hip hop 耶。这也是啊。对啊。不过我很佩服那个。反正有个演员叫那个郑冰辉和那个郭书贤他们啊，怎么说啊？哇，他们穿我们的那个衣服哦，对啊，穿得很好看，是不热，敬业，可是我穿的也不难看啊，在心你也蛮帅的啦。我不同 style， 我 hip hop， 你 hip hop， 对，我是天庭的 hip hop， 对，哦 rapper， 然后就是里面刺刺的，真的是很刺很刺很刺，然后不知道他们到底是怎么耐一整天的，我现在都。很想很粗鲁的做，然后闪风凉呗。我们这个衣服是很多元化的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们天庭来的不能贬低天庭。我跟你讲，我的衣服哦是有很多种，稍微一变就可以变成另外一个人。怎么样？现在感觉是有没有纹络书生？这个女生用的、啊。没有，怎么样？纹络书生的样子有没有？你看好，再变一个啊。这是技工吗？员外，好不好？哎，怎样？还不错啊。不错不错。对啦，我们天庭来的嘛，就可以一直贬低天庭。是你一直在贬低啊，都没有。你看我做到那么斯文。算了啦，我去一个有冷气的地方，等我cool down再跟你聊吧。哎，又不要汗了哦。喂，九姑娘啊！喂，你打电话给谁啊？你打电话给谁啊？你说。你们说他刚才是不是打给别的姑娘？没有啊，